如果说一家科技企业最怕什么，那大概不是竞争对手，而是自己吹过的牛开始逐渐兑现不了。曾经一句遥遥领先喊得山呼海啸掷地有声，如今却成了全网最耐用的梗。发布会上是世界第一，现实里是卡顿、翻车、售后失联。宣传稿里是民族之光，线下门店却冷清得像提前进入清明节。更讽刺的是，质疑他的人被扣帽子，买单的人却频频踩雷。当情怀被反复消费，当口号替代了体验，这场关于领先的叙事终于开始反噬自己。接下来发生的一切并不是偶然，而是长期自我催眠后的集中清算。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峡谷课代表。罗永浩这回是真的把话说到刀刃上了。在他那场被网友戏称为科技春晚的发布活动上，罗永浩毫不客气地开炮，说有一家企业天天把遥遥领先挂在嘴边，结果并没有那么领先，反倒成为了全国级别的笑话。真正领先的反而从来不需要天天自我标榜。话说到这一步，点名与否已经不重要了，懂的人自然都懂。更讽刺的是，这家企业确实不弱，甚至在不少领域都算得上是头部选手，至少比当年的锤子手机强得多。但问题恰恰就在这里，你明明已经很强了，却偏偏非要一天到晚喊自己遥遥领先。结果呢，喊着喊着反而把自己喊成了段子素材。按照宣传口径，这家公司几乎是全能型选手，手机领先苹果，汽车吊打 BBA、迈巴赫，芯片直追英伟达，技术路线全是世界第一。可另一边又天天诉苦被制裁不容易，被卡脖子。问题来了，既然你什么都领先，为什么总是别人卡你脖子，而不是你反过来卡别人？既然你专利那么多，为什么不直接全球收费？理论上，世界500强排着队给你家老板磕头都不过分。嘴上遥遥领先，现实里处处不容易，这种反差感本身就很魔幻。线下场景更有意思。杭州湖滨银泰曾经号称亚洲最大的苹果旗舰店，如今依旧人来人往。旁边是浙江最大的苹果零售店之一，宁波天一广场的门店同样热闹。镜头一转，对面原本为华为专卖店，却显得格外冷清。节假日、元旦人流最旺的时候，店里却几乎被小孩承包，成年人寥寥无几。这画面对比已经不需要多说什么。不少曾经的铁粉也开始动摇立场，有人刚买半年的折叠屏没摔没碰，内屏直接黑屏，送去售后一句人为损坏直接拒保，火气上头，当场转投苹果阵营。哪怕用的不习惯，也要用行动报复一次，不是不爱国，是实在被体验劝退。还有更离谱的，听说某款去年的旗舰现在还在卖，理由很简单，库存压力大，卖得慢。可宣传稿却写得天花乱坠，重夺中国市场第一，连续2周超越苹果。Mate 80系列发布后势不可挡，黑科技加持，价格直降800，性价比爆棚。问题又来了，这个第一到底是哪个榜？是销量榜、渠道榜，还是自家系统生态榜？就算你是真的第一，为什么身边却几乎见不到几个真实用户？评论区一番，骂声反而比掌声更密集。系统体验成了重灾区，升级一次系统，资料没了，装个应用卡到怀疑人生。卖了10几年华为的老经销商，第一次被自家产品逼到破防。系统升级、插件安装、权限设置，折腾1个多小时。微信下不了，高德装不上，客户站在柜台前一脸懵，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客户被气走，全靠多年信任硬撑。更夸张的是3折叠，宣传时是未来科技，实际使用却是秒变3折叠，不是功能，是屏幕直接折废。随便一盒，黑屏、卡死、没反应。换屏报价动辄7、8千，换也不是，不换也不是。买之前热血沸腾，买之后天都塌了。还有人吐槽，6000多的手机用1年摄像头坏了，刚好过保，售后倒是通情达理，
给你减200，但该掏的钱一分不少。问题不只是钱，而是时间成本，来回跑2趟，用备用机耽误1下午。对很多人来说，手机就是生产工具，1下午没法用，等于直接亏钱。说到底，普通消费者要的从来不复杂，安全、稳定、好用、上手简单。不想研究你是鸿蒙还是安卓，也不想搞清楚你分了几个系统、几条路线，结果连一个导航键都要升级系统，一个常用软件都装不上，这种领先到底领先在哪里？有人忍不住感慨，这场景让人想起了鲁迅笔下的骆驼祥子在茶馆里的一句话：我倒是爱国了，可谁爱我呀？当情怀被反复消费，当体验一次次翻车，当响亮的口号再也撑不起用户的耐心，于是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默默换回那个没那么遥遥领先，但至少稳定好用的选择。不是背叛信仰，而是被现实教育。毕竟消费者用脚投票，从来都是最诚实的。最近有个做电商的博主，咬着牙下了一台华为 Mate 80 16+512的顶配版本。先把话放这儿，人家不是不爱国，相反，买之前还反复强调支持国货，这种事从来没含糊过。钱掏了，机器到手，结果第一关就翻车了，扫码登录。现在很多平台登录基本靠扫码，微信、QQ 各类后台一个都跑不了。可这台 Mate 80很神奇，扫是扫了，界面一片空白，没反应，不报错，也不提示失败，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不是1次2次，是但凡需要扫码登录的地方全部失声。这到底是手机问题、微信问题，还是系统和应用之间的心有灵犀但拒绝配合？没人说得清。博主只剩下一个念头：有没有靠谱点的苹果信号推荐？与此同时，另一边的营销画面依旧熟悉的让人起鸡皮疙瘩。某一天，几乎是同一时间，全国多地华为门店偶遇明星，注意是同一天、同品牌、同视角。男明星衣着得体，女明星妆容精致，好像约好了似的走进门店，低头认真挑手机。镜头角度统一，画面稳定，清一色路人视角，但身后永远少不了长枪短炮的专业设备。你要说这是巧合，那巧合的有点过于密集了。更好笑的是，品牌方还反复强调我们不擅长营销，这话一出，网友们都替他们脸红。同一天请这么多明星，全国同步铺开，如果这都不叫营销，那什么才算？真有那么多预算，不如直接让利给消费者，起码比反复制造被感动的瞬间更实在。下次真的别再说不会营销了，这话已经没人信了。这种场景会让人想起去年的某些大型晚会，台上主持人一遍遍念着口播，情绪饱满，语气真诚；台下合影，清一色苹果手机。台上是精心设计的剧本，台下是多年养成的真实习惯，一上一下配合得天衣无缝，堪称现实版叶公好龙。如今套路没变，只是换了个舞台，明星还没进店，镜头先到位。你刷到的从来不是他们真实的选择，而是一套精心计算过的暗示。看，明星都买了，你还犹豫什么？这正是最让人不舒服的地方。明明是一场商业推广，非要披上情怀外衣；明明是一次消费选择，却被演绎成时代战队。支持国货什么时候开始需要剧本了？买个手机还得秀演技？当用什么手机被悄悄换算成态度问题，消费行为就被异化成了一场道德考试。而现实里，问题依旧接二连三。有人买了华为 TG6 手表，新表到手不能用，诉求很简单：修好、换新、退款3选1。结果流程走完一圈，得到的反馈堪称魔幻。刚买的新表被建议按2手回收，投诉之后检测确认有问题，换了一块还是不能用，连门店自检的同款都不能用。最后一句轻飘飘的回复：修不好你把表拿走吧。退也不退了，换也换不好，3包像是摆设。申请升级处理，经理说没权限，要上报。上报之后人直接消失，线上渠道再联系，态度倒是客气：对不起，给您带来了不愉快的体验，然后把问题原封不动地丢回线下。实体店买的，线上不管；线上不管，线下处理不了；
建议你接受现实。这一整套下来，消费者只剩下一个疑问：这售后到底是给谁用的？可即便如此，舆论场上依旧热闹非凡。麒麟芯片赢麻了，鸿蒙系统开天辟地，遥遥领先于同行，领先苹果10条街，口号一层叠一层，声浪一波高过一波。Mate 80、Mate 80 Pro、Pro Max 轮番登场，仿佛不喊几句吊打水果都不好意思发布。于是就出现了荒诞的一幕：一边是先别买，卡住了，系统满了；一边是赢麻了，上古神兽，没有它就没有新国产。现实体验和宣传语之间像隔着一个平行宇宙，甚至连理性评价都要先叠假。有人认真说一句 Mate 80 Pro Max 是一台好手机，屏幕好，摄像头好，整体体验不错，但并不等于世界第一。话说到这儿，还得提前声明，支持自由贸易，反对网络暴力，遵守平台规范，生怕一句产品评价被解读成别的立场。可转头，另一波声音立刻接管话语权。华为已经全面吊打苹果了，苹果要完了，不服就砸手机。至于你用什么不重要，反正情绪先到位。问题是，消费者真的只需要情绪吗？当选择被简化成口号，当体验被掩盖在宏大叙事之下，真正被忽视的恰恰是那些花真金白银买单的人。支持国货不是问题，被要求只能支持不许质疑才是问题。能不能扫码登录，售后能不能解决问题，系统好不好用，这些才是普通人每天真实要面对的东西。热闹可以继续，口号也能再喊高一点，但市场最终记住的从来不是谁喊得最响，而是谁真的把产品和服务做好了。否则再多的赢麻了也只是自嗨。小米17系列原本意在正面刚苹果17，却没想到刚开售便频频翻车。从开机黑屏、背屏花屏到电池鼓包炸裂，外观高度神似苹果，用户吐槽声此起彼伏。发布会上雷军高喊全面超越，现实中却成了全面塌方。更讽刺的是，小米一边宣传亲民旗舰，一边却端出法务函维权巡逻。消费者想问的问题很简单：产品到底值不值？信任到底还剩几分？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峡谷课代表。小米17系列上市后翻车，用户吐槽才开机就黑屏，背屏还成花屏。9月25日，小米正式发布了新一代旗舰手机小米17系列，本应是荣耀登场的一次更新，却没想到很快在网络上引发了大量争议。从外观设计到使用体验，几乎每一个环节都遭到了不同程度的质疑。这款手机一经开售，确实吸引了不少科技爱好者的目光，但随之而来的翻车现场也让不少消费者大跌眼镜。最让人无法忽视的是，大量用户接连反馈同样的问题：系统卡顿、相机死机、开机即崩、主屏幕黑屏、背屏花屏，而这些情况并非个例。一位用户刚拿到小米17 Pro Max， 还没来得及捂热，手机就莫名其妙罢工了。他尝试重启多次，但主屏依旧黑屏不亮，只有背屏还能正常显示。另一位用户接力出演，调侃自己倒霉到连背屏也不行，一发热就花屏，感觉不是买手机，是来参加花屏接力赛的。最初吸引大家关注的是小米17的外观，不少人第一眼看到这款手机时忍不住揉了揉眼睛，这不就是苹果17 Pro Max？ 从外形、尺寸到图标排布，甚至连系统界面都高度相似，几乎复刻的一模一样。有用户气愤地质问：广告法还在不在？这抄袭也太明目张胆了。而更让人哭笑不得的是，部分用户刚使用不到几天，手机电池竟然就膨胀到能把背板炸开的程度。有人晒图称，昨天还好好的，一觉醒来背板全裂，面板一捏就能掀开。小米这是打算物理炸机吗？吐槽声越来越多，矛头也逐渐集中到了一个点上：发布会宣传与实际体验之间的巨大差距。雷军在发布会上高调宣称，小米17不仅击败了 iPhone 17，还击败了整个 iPhone 17系列，更是把强大当做这款产品命名的唯一理由。但现实中，用户却发现自己购买的手机连基本流畅都保证不了。发布会上被大肆渲染的功能与实际使用时的表现简直天差地远。除了性能问题，芯片也是一大争议焦点。在发布会上，小米极力强调其自研晶圆玄剑的突破性成果，甚至有消息称
其在某些测试数据上已超过高通新品。然而真正上市的小米17系列却并没有搭载这款自研晶圆，而是选择了全球首发高通骁龙8第5代旗舰处理器。这一反差让不少观众感觉到被戏耍。有人无奈调侃：“我在台下感动的差点哭了，结果发布完才发现这颗心根本没装在机器里。”另一项让消费者感到失望的是屏幕配置。宣传中虽然用了各种词汇强调视觉体验，但最终产品却依旧配备的是 1.5K 屏幕，这让许多追求旗舰配置的用户感到了落差感爆棚。有人甚至直言，研发花了10个亿，结果就搞出个 1.5K 屏。于是网上就开始流传起了一个消费真理：只要谁说自己对标苹果，那我们就直接买苹果；谁说自己对标特斯拉，那就买特斯拉。你都说自己是第2名了，我为啥不直接买第1？这一连串的问题不禁让人重新审视品牌的底线。小米作为中国科技品牌中的头部企业，一直以来都是以性价比和创新力著称。但这次的风波让许多用户感到，不只是产品本身的问题，更是品牌形象和信任的打击。其实消费者并不怕产品出问题，怕的是明明有问题却装作没问题。雷军这次是真的玩大了。一场精心准备的发布会，非但没迎来掌声，反倒让小米的口碑急转直下。原本跳过小米16，直接命名为小米17，看起来是想制造与 iPhone 17平起平坐的高端印象，结果一不小心就变成了一场尴尬的对标秀。发布会全程看下来，很多人都会觉得，这怎么更像是 iPhone 17的衍生厂？从产品命名到功能对比，再到雷军的一口一个领先苹果的豪言壮语，全程仿佛在用力模仿，却又生怕别人没听见自己是在模仿。最让人抠脚趾的是发布会里那些拿卖车的话术来卖手机的桥段。这不是手机，这是未来终端的入口，听得台下观众一阵阵起鸡皮疙瘩。原本就有些尬的气氛被进一步推向极限。更打脸的还在后头，雷总刚在台上大谈自研晶圆悬剑有多强，结果下半场直接宣布，小米17系列全系首发搭载的是高通骁龙8 G3 至尊版处理器，前脚自研，后脚高通，这转身速度堪比漂移。不少用户发问，那小米的品牌溢价到底是靠什么撑起来的？其实这场风波不只是因为发布会吹过了头，从手机被曝开机黑屏、系统崩溃，再到小米汽车 SU7 因质量问题启动召回，以及关于产能售后等问题的回应失语，一系列操作让用户对小米的信任值急速下降。最让人不适的是那种你当我看不出来吗的宣传方式，宣传很猛，但实际体验却大打折扣。就算营销再出彩，失去用户信任，一切也无从谈起。关于小米为什么总爱玩这些噱头，其实很多人早就总结出了套路。比如这次小米17直接跳过数字16，理由是性能远超 iPhone 16，所以我们叫17。这说法听起来像是在自封冠军，但问题是苹果的命名从来都是内部延续，压根不靠蹭热度，你非要跟着人家命名顺序起名，只会让人觉得太刻意。说实话，小米也不是不知道这样会被骂，但雷军的流量算盘一直都很清晰，哪怕骂声四起，只要热度在，话题有，曝光不断，就达到了目的。营销做到了极致，不花钱打广告也能让用户自主讨论，热搜天天有名。这次发布会的宣传方式同样延续了小米一贯的对比营销，我们比谁谁好，领先谁谁几个身位，看起来是在秀实力，实际上是在制造对立话题。一旦网上吵起来，正反双方用户都在主动传播，小米的曝光度就不愁了。类似的操作在小米 SU7 发布时也用过，当时一边宣传雷军让普通人第一次拥有轿跑，另一边则被批抄袭保时捷，支持和反对双方开撕，热度自然水涨船高，妥妥的上了热搜。但今年的小米17却被不少人认为是翻车的分水岭，原因很简单，这一次的吃相真的太难看了。以前小米多少还保留些对标的分寸感，表面低调，实则较劲，可这次不演了，直接明牌硬刚苹果。从外观设计、命名方式到发布会措辞，全线冲着苹果去。这种明目张胆的风格不仅激怒了对手粉丝，连不少米粉都开始破防。花了苹果价钱买到一台像是高仿的机器，心里能不堵吗？更让人意外的是，当网友们还在热烈讨论发布会内容时，小米官方突然掀了桌子。
9月26日，小米公司通过微博法务部账号发布公告，表示已对16465条舆情线索进行了法律评估，重点监测231个网络账号，其中92个因恶意侵权已提起诉讼，部分案件已进入审理阶段。小米还强调，协助车主维权的案件也累计达到35件。官方强调，对网络造谣与侵权行为将保持零容忍态度，持续追责到底。同时也提醒公众，网络不是法外之地，言论自由有边界，必须尊重事实，理性发言。这一波操作让人有点猝不及防，一边是发布会上的亲民姿态，一边是拿起法律武器开火，面对消费者和公众的声音显得格外割裂。在小米17系列的手机发布后，雷军接受采访时谈及外界争议时表示，小米汽车自发布以来一度成为全网被攻击最猛烈的品牌之一。他还特别提到六部委近期联合整治黑水军和黑公关，小米对此表示全力支持。他强调，一个健康发展的汽车产业离不开清朗的市场环境，小米自身同样是这场乱象的受害者。这一番表态，本意可能是想澄清误解，争取理解，但意外的是，这番言论却在网络上引起了更大的争议，甚至直接点燃了不少消费者与网友的愤怒。许多用户直言不讳，自己不是黑粉，也不是有组织的抹黑，只是普通消费者，买了小米产品之后遇到质量问题，官方渠道维权困难重重，只能选择在社交平台上公开反馈。然而小米的做法却让人心寒，不仅没有正面回应质疑，反而传出要把发声用户送上法庭。对于这样反向操作的品牌形象维护方式，网友们直呼压力山大。如果连表达真实使用感受都可能面临法律追责，谁还敢买？谁还敢说？这已经不是产品问题，而是品牌态度问题了。与此同时，多个因说了小米坏话而被下架的视频博主也陆续现身发声，表达了自己的不满。一位创作者表示，只是因为视频画面里无意带到了你们的商城链接就被投诉下架，说我侵犯名誉权，造谣生事，这尺度也太紧了吧？你们自己设置了强制预约限制，别人提一句都不行。另一位博主则苦笑回应，网上说小米法务部正在维权巡逻，没想到是真的。上一个视频已经被投诉下架，估计下一个也快了。他还补充说，我讲的是事实，小米最近风评确实不好，我只是就事论事，分析一下原因，表达观点，不代表就一定是黑公关。更有意思的是，小米方面的法律行动并非个例。据小米法务部微博账号9月26号公告显示，今年以来，小米已经完成了对16465条网络舆情的法律评估，重点监测了231个账号，并对其中92个账号提起诉讼，部分案件目前已经进入审理阶段。此外，小米还协助车主维权，累计涉及35件诉讼。这份公告明确强调，小米将以零容忍的态度打击造谣和恶意攻击行为，持续追责到底，捍卫品牌声誉。同时也提醒公众，网络不是法外之地，言论自由有边界，应尊重事实，理性发言。然而，当这些理性开始从维权博主扩展到普通消费者，舆情就变了味。一位小米 SU7 车主在社交平台讲述了自己的亲身经历。今年3月下单购买，原本承诺7月交付，结果6月底发布会推出新车型，他改了订单，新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着8月首批交付，结果不到48小时，系统显示交付时间延长至40周，再找销售却直接人间蒸发，打电话联系客服，对方一句国补不归我们管，直接撇清责任。当用户追问，你们不是说改配不影响补贴吗？客服回答的滴水不漏，改配确实不影响补贴，但交付时间影响，这两回事。这种模糊的边界绕弯的说法，让用户感觉到的不是服务，而是推责。而另一边，以专业性和真实感言著称的汽车博主汽修工龙哥也被小米告上了法庭。他因维修并点评了小米汽车的某些问题而遭到起诉。最近，他在平台公布了一审判决结果，败诉。根据法院裁定，他不仅要赔钱，还要公开道歉。网友对此评论，龙哥不过是靠修车吃饭的普通人，说了几句实话就被当成敌人来对付。这位博主曾透露，他帮客户维修这辆车只挣了不到1000块，却要为此承担法律后果。而真正值得反思的是，一家知名科技公司为何将打击异议声音作为维护品牌的主要手段？有些车企营销上风风火火，法务上拳脚生风，
真正用在造车上的心思却寥寥无几。你要是夸他们一句，那就是业界良心，宣传文案能写出天花板；但是你要是稍微质疑两句，下一秒法务函就能送到你面前，瞬间变身凶神恶煞。问题来了，如果企业把一半营销预算拿来提升产品质量，把一半法律团队用来倾听用户反馈，是不是根本轮不到网友一针见血指出问题？可惜的是，某些品牌更擅长的是打造幻象，而不是打磨技术。这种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操作，普通消费者看得清清楚楚，不少人也逐渐明白，靠宣传割一次韭菜容易，但靠信任让用户第二次买难了。而最近让网友们大开眼界的是小米一整套堪称高段位的广告术语游戏。有人吐槽的直白，军哥，你 PPT 上的小字太坑人了。小米汽车发布会上，一张看似诚意满满的海报，大字写着城市领航，全国可用，但画面左下角藏着一行小字，全国可用指2024年覆盖中国主要城市。一句话直接把大字全国和小字城市区分开了。网友忍不住调侃，雷总，你的全国和我的理解不太一样。另一张 Noah 辅助驾驶功能的宣传图也被扒了出来，大字写着4月用户测试，5月推送，8月全国开通。看着进度条节节推进，用户很容易就信了，但右下角一行超小字体写着需 OTA 升级，具体时间以官方为准，意思就是啥时候开通还得看缘分。主动安全功能的广告同样套路，大标题写着主动安全，底下却有着一行放大10倍才能看清的说明，需 OTA 实现。你以为现在就能用？不好意思，功能还没上线呢。更离谱的是一张关于充电服务的宣传图，醒目的大字写着终身包流量，下面却跟了句小字，终身指产品规划的8年使用寿命内。这终身听起来挺震撼，细看才知道是8年。网友说得好，以后看小米的发布会不带显微镜真不放心。不仅图文广告如此，就连充电宝的标注也有套路。有用户晒出包装图，巨大的2万让人以为是2万毫安，结果买回家一看，实际是12000毫安，剩下的8000毫安只是理论值加额外模式。这波文字游戏的花活引来了大量网友吐槽，也有懂行的网友直接从法律角度分析，这波操作可以说是将广告法边界玩得明明白白。按照广告法第4条，广告不得含有虚假或者引人误解的内容。第8条更明确要求，涉及产品性能、功能应当准确清楚，明示关键条件。而小米的大字夸张、小字打补丁的方式，虽然规避了明面违规，却很容易误导普通消费者，甚至被认为是在踩红线。有网友直言，小米这波是把文字擦边球当成策略了，前面用大字制造视觉冲击，让用户误以为性能拉满，后面再用小字找补风险，万一被投诉还能推脱说写得很清楚。可这不正是典型的打信息差吗？根据广告法第9条，禁止使用国家级、最佳等绝对化词语。有网友举例，小米宣传的逆光之王等词汇，虽然没用最强这类关键词，但之王就已经暗示了最优。如果被认定为违规，轻则罚款20到100万，重则甚至200万并暂停广告。至于消费者维权，退1赔3的前提是证明商家有欺诈故意。小米这类打补丁式的宣传，恰恰难以被界定为主观欺诈，法律追责门槛极高。也就是说，小米的广告设定既能抓住眼球，又能在法律边缘安全着陆。最终的结果就是，品牌赚了声量，拿了销量，消费者掏了真金白银，却留下被耍的无力感。一位网友一语中的，做广告最怕的不是夸大，而是挑战消费者的智商。如果真有技术，就光明正大的展示实力，不需要靠大字忽悠、小字补丁来制造性能幻觉。一个品牌真正能立得住脚的，从来不是海报上有多震撼，而是用户打开产品的那一刻有没有失望。如果靠显微字营销一时爆红，却换来一地信任崩塌，迟早也会被市场打回原形。当消费者还在相信性价比神话，小米却用一连串离谱操作教大家重新认识什么叫买前期待拉满，买后体验崩盘。手机3000块天天死机，潜水表宣传40米，结果不建议下水。汽车门店动不动甩锅，拖车刚卸就起火，售后客服像复读机一样，13次半循环一句话，连责任主体都能拆成5家公司互相踢皮球。
原本奔着好看、科技、便宜去的用户，到头来只剩一句话：原来最贵的不是小米，而是相信小米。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峡谷课代表。这段时间，小米可以说是麻烦不断，前脚手机刚闹维权，后脚汽车又连上热搜，仿佛按了循环键，一波还没平，一波又起。故事先从广西博白说起，一位女士花3000多买了台小米手机，本以为能图个省心，结果用了没几天，死机卡顿成了家常便饭。她跑售后求解决，却得到一句检测没问题，态度冷淡，责任互相推，维权路走得比买机还累，让人心寒。而另一头，桂林的小米汽车门店更是让不少人直呼离谱。有个小孩因为喜欢小米车多摸了几下，没想到销售人员突然冲过去，动作凶得像要动手，还反咬一句车是你弄坏的。一句喜欢你不如离你远点成了围观者的心声。江苏常州又添一笔，一辆小米汽车被拖车刚卸下来突然起火，调查结果显示是车主携带的锂电池惹的祸，但网上的声音却没那么有耐心，大家记住的只有又是小米车着火了。当负面频繁到了一定程度，再专业的解释也像给风口煽风，越说越让人不安。但事情并没有结束。11月16日，成都街头一辆正常行驶的小米汽车突然失控，冲进绿化带。就在前一天，广西南宁又发生了一起小米汽车事故，现场围观群众一句又是小米，无奈与调侃夹杂，比故事本身更刺耳。大家甚至开始怀疑小米车的事故密度是不是有点太高了。与此同时，一段2024年的小米汽车客服通话视频再次被网友翻出来，讨论热度直线飙升。画面里，客服像背台词一样把同一句话重复了整整13次半，无论问什么都只有一套，记录反馈给相关部门的机械回应。面对这种复读机式的对话，有人吐槽比采访时的标准答案还整齐，有人调侃这是中国式太极公关，滴水不漏，却把消费者气得跳脚。公关没松口气，小米的潜水手表又冲上热搜。官方宣传水下40米毫无压力，顾客在泰国潜水连下几次，手表直接进水坏掉，用户找客服却被告知不建议潜水使用，就像告诉你买了电饭煲别煮饭，买了雨伞别淋雨，哪怕再理智的人也得气笑。在汽车维权圈更离谱的是，小米造一辆车却注册了5家公司，车主维权时根本不知道该投诉哪一家。就像面对一堵墙，墙上有5扇门，推开1扇是假门，再推开第2扇还是假门。5层保险般的售后体系，让人怀疑不是为了服务，而是为了把责任拆得越薄越好。维权的人到最后都快精神分裂了。就在11月16日当天，雷军本人也忍不住站出来连发多条澄清，说大家断章取义，把好看是第一位曲解了。他强调好看之前是安全，安全永远排第一。但不少网友一句话戳破，既要好看又要安全，还要噱头，还要销量，每一个都要排第一，这不是既要又要还要吗？如今的小米汽车看起来确实陷入了一个怪圈，产品出问题，客服打太极，事故频发，公关忙辟谣，消费者不断质疑，责任却像皮球一样被踢来踢去。线上线下的吐槽也在继续，有用户抱怨3000多的小米手机用了不到半个月就卡得不像话，售后态度差到让人火冒三丈。有人愤愤不平地说，小孩摸一下车就说被弄坏了，还差点挨巴掌。有人拖车时刚放下来车就起火，有人买了2个月的小米产品开始掉皮，也有人看着撞断的树喊着又是小米啊。更让人无语的是关于售后客服的描述，有消费者接连4次联系客服没人理，有人把电话留给小米汽车，却始终没有接到回应。电话一接通就是那句熟悉的非常感谢关注，我们会帮您记录并反馈给相关部门处理。重复再重复，像播放同一段录音，客服一遍遍重复同一句话，重复到第7次、第8次、第9次，问什么都只回那一句。消费者着急，客服冷静；消费者想解决问题，客服像念经。有人无奈地感叹，普通人如果在路上出事故也被这样敷衍，那还怎么指望售后？也有人觉得这不只是单个工作人员的问题，而是整个系统把处理问题变成了转给相关部门的流程。有人总结得很扎心，自主品牌崛起到今天本该令人骄傲，但售后如果倒退回10年前的水平，再好的产品也会被败光口碑。年初有人去仙本那潜水，
临出发前特地买了小米的潜水表，原因很简单，宣传页面上清清楚楚地写着支持潜水最大40米，看上去还带着一堆专业术语和认证，性价比又高，不买都觉得吃亏。前3天每天3潜，表现确实挺争气，让人以为这钱花得稳妥。但到了第4天，手表突然进水了，前几天的信任瞬间碎成2半，于是赶紧联系售后，希望至少能退货。然而售后的回复让人直接原地头晕，潜水表进水算人为损坏，不退不修也不免费处理。问题来了，买潜水表难道不是为了潜水？难道是为了买来当闹钟？多番沟通之后，售后才松口，表示可以免费维修，但维修单上不能写潜水进水。维修好之后，客服甚至明确表示这款手表不建议潜水使用。这句话让人愣了好几秒，宣传写40米潜水，实际却不建议潜水，那消费者图什么？有网友调侃，买潜水表还真拿去潜水了，你们也太实在了。打开商品详细页面更让人摸不着头脑，页面上写着潜水认证 EN13319，但往下面看小字却又标注未做 EN13319认证，不适用于潜水。上面一句说能潜，下面一句说不能潜，消费者只想问一句，到底哪个是真的？功能能不能统一口径？类似的矛盾并非第一次出现，有消费者感叹，买小米本想图个性价比，没想到成了最大的受害者。维权被拖延，讲道理被忽视，发视频后还遭反咬。世界上套路不少，但没想到自己信任的品牌也让人心凉。而把时间线拉到更大的赛道，汽车行业，问题同样让人头大。坊间传闻，有家车企在造车之前就已经设计好了一套金蝉脱壳式的公司架构，造车主体是 A 公司，工厂与机械归 B 公司， A 去租 B 的场地生产，生产好的车交给 C 公司销售，销售收入汇入 D 公司，专利则属于 E 公司。也就是说，产品、销售、产线、专利、资金通道全部拆开，这样一来，一旦问题出现，责任链条复杂到消费者根本找不到真正的对象。就像面对5条岔路口，每条都写着此路不通。最近面对汹涌的争议，雷军也明显不再淡定，周末一天连发多条澄清博文，其中有一句话争议最大。去年采访时我说车的好看是第一位的，但这和安全是基础不矛盾。从逻辑上听起来似乎没问题，但很多消费者依然觉得别扭，因为去年那句好看第一确实带着明显的营销目的，像是为了突出小米汽车的颜值优势，制造差异性。可真正的汽车行业，安全永远是第一属性。可以这样打一个比方，一个导演选演员说颜值第一，下一秒又补了一句演技是基础。这听起来当然有道理，但操作起来就让人困惑，到底是从颜值里挑演技，还是从演技里挑颜值？选播方向完全不同。消费者同样想问，到底什么才是小米汽车最优的思路？有业内人士感叹，某品牌如今销售量过100万，为何没人质疑安全？因为市场给出的答案很统一，安全性能够硬，成绩摆在那儿。无论是电池安全、主动安全、被动安全、智能驾驶，数据和实际案例都撑得住。消费者为什么愿意推荐？不是靠吹，是靠实战。保有量更高，却做到零自燃，使用同样的宁德时代电池，成本比别家贵几十元一度电，依然坚持安全优先。安全不是一句口号，而是真刀真枪对出来的技术，不是把安全挂在嘴上，而是写在产品里。所以不少网友直言，既然安全可以做到位，学习一下同行并不丢面子。行业里没有谁可以永远站在风口，能为车主做的永远是把基础做好，外观可以吸睛，配置可以炫酷，但对于一辆车来说，安全才是所有豪华的前提。回到消费者最朴素的诉求，无论是潜水表还是汽车，大家想要的都很简单，宣传咋写，产品就咋用，出了问题有个明确负责的售后。品牌想要长久，靠的不是一时的光环，而是一件件小事情累积出的信任。如今的小米正站在风口浪尖，争议也好，期待也罢，都集中在一个问题上：产品能不能真正做到让消费者安心？愿意买你的人并不欠你的解释，愿意维权的人也不是找茬。品牌每一次的回应方式都会直接决定消费者的下一次选择。希望以后大家再提到这些事的时候，不再是矛盾、迷惑、心凉，而是真正的放心、靠谱、值得。